大家好，我是 Dana， 今天又来到了平安汽车生活频道，不专业的解说。今天我们要估的车是市面上非常难估到的一台车，因为这台车全台只有限量15000台，是2017年出厂的福斯提光400TDI R Line。走，直接带你去看车。公里数一定会影响车，像我们三个优点，三个缺点。那我觉得我蛮适合开战车的，我试试看，好不好？等一下，我这个今天实在太吃力了吧。这台是顶级的 R Line 版，那它还有低阶的 HL 版。这台车有全车的 R Line 套件，有鱼眼的 LED 头灯、LED 日行灯、雾灯，前后19寸铝圈，车顶行李架，电动后尾门。LED 的后尾灯，全车都是限量化的 R Line 套件。我们这台 2.0 TDI 是柴油共轨直喷涡轮增压引擎，搭载的变速箱是 DSG， 是手排7速双离合。它的最大马力有190匹，扭力是40.8公斤扭力米。前后悬吊呢，前面是麦花臣，后面是多连杆。这台车有装置，上盘是行人保护引擎盖，也就是发生碰撞的时候，引擎盖会上掀凹折，保护行人跟驾驶。那我们就先去道路试驾吧。补充一下，这台车的传动是 4 Motion 四轮传动，里程目前是来到89000多公里。这一台提光已经改成全液晶数位仪表板，仪表板也有导航的显示。大概介绍一下车内的配备，方向盘的部分左边有全速域 ACC 自动跟车，右边的话是多媒体功能控制键、慢行车电脑、基本的蓝牙功能以及导航功能、倒车显影跟360度环绕镜头、3区的独立恒温，左边、右边以及后座3个都可以吹不同的温度。iKey 的一键启动，还有电子手刹车 Auto Hold， 让你停红灯不用一直踩刹车。运动化模式、一般模式及雪地模式都是靠这边来转动。怠速熄火装置、自动停车模式、10度环绕镜头。现在就上路试驾。目前它的变速箱呢，开起来跳档都很正常。变速箱是 DSG 双离合，所以你会觉得它的换挡蛮快的。目前它的引擎声音也都很正常，只要你能接受柴油共轨的引擎声音，像我们这种直列4气缸双凸轮轴的引擎，搭配柴油涡轮，还是有明显的贴背感。这台新车价是160万。5人座的提光还有另外一种形式是 All Space， 它是5+2人座，跟我们这台比较不一样。目前开起来没什么问题，我们也已经认证 OK 没有问题。全车原版件，全车原漆。那我现在就要来公布我对客户收购的价格。所以我们收购的价格是多少？85万。这台收购的价格包含管销、营锁税，还有回来整理的价格。我们的成本大概会落在90万，最后的开价会落在99.8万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，开启我们的小铃铛。您家中车子想要了解收购行情，私讯我们小编。下次见喽，拜拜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我们会为您创造更优质的内容。